黄先生到观音桥一栋写字楼办事儿，但是却遇到了一件怪事儿，按了电梯按钮却等不到电梯，因为电梯的门不知道在哪儿。那这部电梯的电梯按钮呢，和其他的电梯按钮的按钮是并排的，按钮显示哈，这部电梯正在运行，可是呢，电梯按钮旁却没有电梯门。那写字楼的保安表示，这电梯啊就在墙背后。保安解释说，之所以这样设置呢，原本是想告诉在电梯区域等电梯的人，写字楼还有一部电梯。写字楼为此呢，也特别在过道口设置了指引标志。但是，的确有不少第一次来写字楼的人，按了电梯按钮之后，就是找不到电梯。重庆的网友说，温馨提示，先生，您一定是遇到了部假电梯。江苏的网友说，这还真是现实版的想坐电梯门都没有啊。西安的网友说，这么高科技的电梯还真是看的人一头雾水啊，既然电梯箱在背面，就不能在正面贴个提示吗？